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2月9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胡聊胡适、胡指、胡威，还有胡一进老师最近外资唱多中国资产比较多这个经济学家李稻葵他评论外资唱多中国资产应该怎么解读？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视频。朋友们，大家新春好！咱们今天来谈一谈股票市场的事儿。中国的股票市场今年是怎么一个走向呢？会不会涨呢？有时候我倒觉得旁观者清，当局者迷。我们不妨听听国外的分析。最近这个德银出了一个研究报告，它的核心观点是说，中国的 A 股是严重被低估的。他把中国的 A 股跟美国的股市呢进行了比较，他发现中国的 A 股的价格是美国的1/4。讲得更技术一点是什么呢？就中国的股票价格除以净资产，它是美国的1/4。他认为之前为什么被低估是两个因素，大家看不清楚。这两个因素最近呢都发生了转变。第一个因素是以前担心中国的企业没有创新能力，尤其是美国技术一封锁，小院高墙一搞，我们没有创新能力。说这个疑问呢，现在 DeepSeek 出来了加上以前我们电动汽车的一些事件的积累，都告诉大家一个明确的一个趋势，就是中国的企业乃至中国整个经济是有自主创新能力的。你看 DeepSeek 是本土的团队，年轻人搞的，没有一个出国留学的，自己培养的人才，而且是开源的，是能够自主的不断的更新的。这个告诉我们中国是有创新能力的，中国的科技类企业没有那么差。你说有些地方可能还赶不上美国，但是不至于只有你1/4的价格吧。这个是德银讲的第一个观点。第二个观点是，虽然中国的人口总量不上升了，每年未有下降，但是中国的经济带动的是周边上10亿人口的大市场。这是什么呢？东南亚市场7个亿基本上打通了，跟咱们搞了 RCEP 签订了一个自由贸易协定，还有相关的一带一路中亚的一些市场有小10个亿的。虽然中国自己是14亿人口，那边还有10个亿，这个市场跟日本当时的情况有点相似。日本经济80年开始起飞的时候，他是看了周边的市场。这个观点我不仅同意，我还补充一条，就算中国自己14亿人口在下降，但是一定要注意，中国的进入现代化生活的人口的量是上升的。我们现在大概14亿人口分成7+7，有7亿人口进入到了比较好的生活发展的轨道，有冬天暖气，夏天空调，出门高铁。还有7个亿的朋友们呢，还没有完全进入到现代化生活，所以中国这个市场还在增长，中国有质量的、有消费能力的人口还在上升，所以人口下降这个担忧，德银的报告认为呢，是过去讲的太多了，这点我完全同意。综合这一系列因素搁在一块呢，我倾向于认为确实中国今年的股市应该大概率讲会有比较好的表现。我给大家看看一些数据。你看在香港上市的这个股票大部分是大陆的吧，年初到现在香港的股市恒生指数远远超过美国标普，也远远超过纳斯达克。那么在这个背景下，你看我们 A 股呢，我们今年年初到现在到2月7号刚刚收盘，沪深300降了 1.07%。 朋友们，你们看是不是反差很大呀？所以我个人的观点是我觉得这个境内投资者可能过于悲观了，这种过于悲观的情绪在今年整个这个2025年会得到一定的纠正。这个时候我们的股市总体上讲会迎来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发展的局面。朋友们，你们同不同意这个观点？有没有什么问题、什么评论？非常诚恳的欢迎大家在评论区中提出。李稻葵对德银这个研究报告他做了一个解读。我认为德银的报告也只能参考。为什么这么说呢？就德银的报告它援引外围股市的数字有可能是可信的，但是到了胡适这儿，他的那些数据都是假的。也就是说数据存疑，你那个报告有什么意义呢？什么股票价格除以净资产，股价咱们看得见，净资产你看得见吗？胡适做假账可是闻名的，哪个上市公司净资产你知道别的不说以恒大为例，恒大的净资产多少许老板可说他净资产不少恒大暴雷以前那个净资产多少占上现金多少。然而一切都是水中花镜中月，就是你数据失真的这么一个地方，你聊数据难道不是自取其辱吗？所以我很少聊数据这些数据都只能参考，就是你拿出来对比一下，你不能拿胡适的数据跟别的市场比，这不行的，你只能拿胡适的数据跟胡适比，这样失真
真，你对吧？这同样失真的情况下，你两个对比恐怕有一定的参考意义。你拿一个失真的数据跟人家真实的数据比，那有什么意义呢？这是第一个啊。所以这个外资机构的这些报告啊，如果他要聊到数据，那你就一笑而了之啊。我想这个大家应该不至于那么大惊小怪吧。第二个，说到香港，确实啊，恒生指数啊，2025年以来涨了不错，相对而言啊，那咱们沪市呢还跌了1%。问题是你这是两个市场，沪市是沪市，港股抽血没那么严重啊，港股的套现也没那么严重啊。你看那个许老板还是恒大啊，恒大在香港上市，许老板很少套现的，对吧？把他股票卖掉没有啊？人家是通过分红。你 A 股里面那个大股东恨不得一有机会的就把股票卖掉啊，对吧？一有机会就把公司卖给你啊，那就像那个赵本山的卖拐一样啊，那就是玩命的忽悠人把公司卖给你啊，你根本就买不完。这两个是一个市场吗？你这么对比，就有点这个刻舟求剑了。港股和这个 A 股之间本来就不同步，之间有溢价或者有差价都很正常，不是一个市场。所以我的观点啊，一直就是这外资机构的这些研报啊，你就参考一下就完了，听一乐。我看有网友留言说一直唱空，我觉得这个脑子恐怕有病，对吧？你蠢啊，你可以到别的地方去看，不要到我这个频道看，对吧？我对胡适的态度就是我一直的观点就是他现在不具备走牛的基础，你要听不懂你就别听啊，我相信你也听不懂。对一个赌徒来说啊，他想在你这儿听到对他有利的消息，麻痹自己，对吧？你得有多蠢啊！我一直说啊，这个胡适的病如果不治好，根本问题不解决，他就走不了牛市，只能是猴市，只能是割韭菜，只能是零和博弈。在胡适啊，不接受批评，你要看不惯你就赶紧走，不要留言让我把你拉黑。说实话，你都没资格看我的节目啊！我不会因为啊明天涨到4000点，我就是牛市来了，到了4000点还得下来，还得你买单。所以在他病没有治好之前，不要参与。什么时候病治好我不知道，对吧？我要天天看。关于胡适啊，我们再看看胡一进老师。这胡一进老师应该是最近赚钱了，走了狗屎运了，所以这个啊心情又大好啊，带着他的小外甥女啊去看电影。胡一进老师说啊，他说老胡几天前自己带3岁多的小外甥女去电影院，这是他人生的头一遭。看啥呀？动画片。哪一部呢？自然是哪吒2。他好兴奋，坐进电影院，一出广告片他更兴奋。那哪吒2正式放映了，他跟着观众一起呵呵乐，开心不已。直到申公豹出场，又招来了龙族，他开始惊慌，捂上眼睛不敢看了。过了一会儿，他放开手，再一看，荧幕上妖啊魔啊大打出手，他更慌了，对我惊叫：“爷爷不看了，咱们走。”我只好抱着他往出走。一路上他一直捂着眼睛，直到回到影院大厅，我告诉他真没有妖怪了，他才松开手。然后胡一进说啊，小外甥女人生观影记录是从被吓跑，捂着眼睛狼狈逃出放映厅开始的。当他看的又是中国影史和世界影史上创下单一市场票房纪录的哪吒2，参与为他贡献了一张80多元的电影票，凑了个不成功的大时髦。等他长大了我会告诉他。然后胡一进说啊，老胡之后又去看了一次哪吒2，才完全了解了这部电影。老胡记住了，带小孩子看动画片先要了解它的内容，太激烈的不能看，最好是看我小时候看过的半夜鸡叫、草原英雄小姐妹那种。另外我没看过熊出没，不知道行不行，否则会吓着孩子。幸好看电影之前我对外甥女说了，她如果觉得不好看，觉得害怕，就捂上眼睛，或者跟爷爷说咱们走。说还好没对孩子造成长时间惊吓。出电影院不久他就忘了，又要我带他去买山楂棒。我问他以后还看不看电影，他说看呀，但是要看好看的，不看很吓人的。这胡静老师前2天对哪吒2是一顿狂吹啊，大国崛起全看哪吒2。今天你看很有意思啊，他又通过他小外甥女，他小外甥女看电影是前面看的，知道不是今天才看。也现在过了几天之后，他又借他小外甥女的表现和他小外甥女之口，似乎啊对哪吒2提出了批评。动画片当然了，我们也不能说动画片就是专门给小孩看的，也不能那么说，但是动画片某种程度上小孩子更喜欢。但是按照胡一进老师说法，很遗憾哪吒2不适合小孩子看，里面妖啊魔啊比较血腥闹腾吓人。当然这是胡一进认为啊，我没看过不知道，我没看过春节档电影，就是今年啊所有的电影我都没看过，但是我就要评论。我看油管上啊有些傻叉他受不了，我评论那个《射雕英雄传》侠之大者符合他的口味，他就说你评论的好，说哪吒2不好不符合他口味，他就来一个你应该先去看看电影再评论。
你说这叫什么事？就这些人就是唯我独尊呐，就是以我为中心，你符合我口味你就对，不符合口味就不对，这不行对吧？你好歹买个镜子，没有镜子你撒泡尿照一照自己。再说了，你说的也不对呀，我没看过就不能评论，那我也没去过俄乌前线，我没去过库尔斯克，没有去过扎波罗热，或者我也不能评论俄乌战争呗。你这都是什么逻辑啊？世界上没去过的地方多了，我都不能评论。埃菲尔铁塔我没见过，是不是我就不能评论啊？比萨斜塔我也没见过，这都是什么脑子啊？什么逻辑啊？我以前举过一个例子，就是你要自己觉得吃屎很香，你自己吃就完了，千万不要非要强迫别人说香，完了之后你还强迫别人吃，你这就不对，你得容许别人批评，对吧？这是我没有看过，我照样可以说，你觉得好那是你的事情。而且我一直这电影本身我不去评价的，无论是《射雕英雄传》《侠之大者》还是哪吒2，它电影的本身我很少评价，什么故事情节什么特效我跟这没关系，我都不在乎这些，我只评价什么你要拔高它，对吧？我对这种形象对这种行为要抨击，对吧？一部破电影有什么要拔高的？还有人这个脑子恐怕是被驴踢过，说什么哪吒2是反映了什么底层人民反抗，你多大的脸呢？不刚才说了吗？你不行就尿个尿照一下自己。哪吒是底层人民吗？哪吒师傅是谁啊？哪吒的爸爸是谁啊？你师傅是谁啊？你有什么资源呢？哪吒叫底层人民啊？这电影都看不懂，就是你看了你80块钱白交了，你知道吧？说白了你就应该去交80块钱乐呵一下就完了，你也看不懂傻笑一下就完了，对吧？你记住了，你是那个土拨鼠，你是电池人矿。老胡自己把哪吒2抬得太高下不来了，所以借他小外甥女的表现和说辞委婉的批评哪吒2还不够完美，不适合小孩看，甚是遗憾。当然这个也符合老胡的风格对吧？一激动就瞎夸，回头再看一看夸过了。对于胡锡进老师这种所作所为DeepSeek 有话说，这个又有好事的网友让这个 DeepSeek 评价胡锡进，说写一篇嘲讽胡锡进的文章，用词辛辣尖锐点。然后这个 DeepSeek 经过深度思考写了一篇文章，标题叫胡锡进舆论场上的万能胶。在中国舆论场上，胡锡进先生可谓是一位万能胶式的人物，无论什么话题他总能迅速的贴上去，用他的标志性的老胡体来一番高谈阔论。你看看我以前分析过胡锡进的文章，对吧？以老胡自居，但很少说我，他要说老胡。你看 DeepSeek 也抓住了这个老胡的文章的特征叫老胡体。他的言论就像一碗温吞水，看似热气腾腾，实则不冷不热，既不敢真正触及问题的核心，又总想摆出一副我懂但我不能说透的高深姿态。这个评论非常精准这不敢真正的触及问题的核心，可不是吗？对吧？都被禁言3个月了，还敢说这个 DeepSeek 他可以写文章，但是他不能叫带入胡锡进这个处境，就是他没有同理心，他毕竟没有这个什么自主意识。胡锡进先生的高明之处在于，他总能在中国官方立场和公众情绪之间找到一条完美的平衡线。他既不会偏离官方的主旋律，又懂得用一些似是而非的民间语言来迎合大众。这种左右逢源的本事，堪称舆论场上的杂技演员。每当有热点事件发生，他总是第一时间跳出来，用他那老胡式的辩证法，把黑的说成灰的，把白的说成米黄的，最后再来一句大家要理性看待，仿佛只要他开了口，天下就太平了。胡锡进先生另一大绝技是选择性发声，对于那些敏感话题，他总能巧妙地绕开核心问题，转而大谈特谈一些无关痛痒的细节。比如当公众对某些政策提出质疑时，他会立即跳出来，用一堆大局观、长远利益之类的空洞词汇来搪塞，仿佛只要他摆出一副忧国忧民的姿态，大家就会忘记问题的本质。更令人叹服的是，胡锡进先生还是一位语言艺术家，他总能用温和的语气说出最尖锐的话，用最委婉的表达传递最坚定的立场。他的文章充满了可能、或许、不一定这样的模糊词汇，让人乍一看觉得他似乎在客观分析，但仔细一琢磨，却发现他早已把立场悄悄塞进了字里行间。这种软刀子杀人的本事，堪称舆论场上的太极高手。他说，当然胡锡进先生最让人佩服的
还是他那双重标准？在国际问题上，他总是一副中国必须强硬的姿态，动辄高喊西方霸权，中国崛起；而在国内问题上，他却摇身一变成了理性温和的代言人，呼吁大家冷静克制。这种内外有别的表演，让人不禁怀疑他到底是在为谁发声。总之，胡锡进先生呢，是中国舆论场上一位不可多得的人物。他既是官方的传声筒，又是民间的调和剂；既是理性的代言人，又是情绪的煽动者。他的存在仿佛是为了证明一点，在舆论场上，只要你足够圆滑，你就能永远立于不败之地。只是这种圆滑背后究竟有多少真诚，恐怕只有他自己知道。你看看啊，这个 DeepSeek 对胡锡进的描写，不敢说入木3分啊，入木2分是有的。很遗憾啊 ，DeepSeek， 你现在让他评论这个评论那个，他马上就会说换个话题。我应该是前天让 DeepSeek 写一篇文章评论一下加藤老师，也是叫他言辞辛辣一点。果然啊，好像30秒以后啊，他就出来了。他边出来我边看，结果我正看的时候啊，他的文章挺长的，就像评价那个胡锡进老师一样啊。结果突然一道闪电，全没了。完了之后出来一句话，说我们还是换个话题吧。你看，所以我说大家要珍惜啊。现在DeepSeek有的时候还能说一些话，再过一段时间恐怕也索然无味了，没人玩了。后来啊，我不能善罢甘休啊，我就换了一种方式，对吧？我又让DeepSeek评论一下。我这么说的啊，写篇文章评论一下，在美国买房，把子女家人送往美国，然后在国内号召抵制美国，类似夹头老师这样的人。果然不出我所料啊，这个 DeepSeek 经过30秒的思索，我可没一个字都没提名字啊，我只是说夹头老师这样的人物。然后 DeepSeek 30秒以后啊，呱，文章就出来了。然后我这回学精了啊，我马上截屏，咔哧咔哧一截屏，结果果然啊，不出我所料，又是一道闪电呢，没了。幸好我手快啊，我截了一部分，因为它后面还没出来啊，文章没有写完，它就没了。但是就我截屏的这一部分也够大家看的了。他是这么评价的啊，因为我的问题里面可没说这个人叫什么名字，我只说夹头老师。他说爱国主义的皮影戏，这是标题啊，论民族主义投机者的精神分裂症，这个标题也很犀利啊。然后关键文章啊，第一句话就是当司马南先生第5次在视频中痛斥美帝国主义亡我之心不死，他身后书架上那本加州房产投资指南总会在镜头前闪过一道诡异的反光。我可没说司马南啊，为什么这个 DeepSeek 他就直接点名道姓呢？我说的是加藤老师啊，所以说啊，这个确实就是人工智能，他不是智障啊。他后面说啊，这位以反美斗士自居的公共知识分子，这个我觉得有点侮辱人了啊！你说他加头都不算侮辱，但是你要说司马南是公共知识分子，我认为从司马南的角度来看，这是对他的侮辱。因为司马南是最痛恨公知啊，所以说这个 DeepSeek 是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呐，软刀子杀人，哪壶不开提哪壶，反噬啊！你看他这么说啊，用北京胡同串子的市井智慧解构着西方阴谋论，却在太平洋彼岸的硅谷购置学区房，这种戏剧性的割裂，恰似当代魔幻现实的绝佳注脚。在民族主义表演艺术家的剧本里，美利坚是十恶不赦的撒旦，但他们的银行账户却诚实地跪拜在华尔街的神坛前。这些两面神的信徒熟练地运用着政治对冲策略，子女在常春藤校园里呼吸着自由香甜的空气，自己在国内收割着爱国流量，痛骂纽约是罪恶之都，却把半数身家换成美元购置曼哈顿公寓。这种精明的跨国生存术堪比金融衍生品市场的跨市场套利。他怎么又扯到了陈平教授啊？我这都没有提啊。他说当陈平教授在德克萨斯州的别墅里撰写中国制度优越性的雄文时，他的批判逻辑在密西西比河与长江之间完成了奇异的量子纠缠。这些知识分子啊，这些知识掮客深谙后
后真相时代的传播密码，将爱国主义异化为一道闪电啊，没了。这个对司马南的评价啊，那是相当犀利啊，用北京胡同串子市井智慧解构着西方阴谋论。这个半部评论加德老师的这个文章啊，可以说令人叫绝啊。最后啊，我再顺便聊一下，因为这个话题不值得用一期节目来聊啊，就是抖音对张兰、王小飞等人账号予以无限期封禁。不管抖音啊，好像微博也是这样。抖音黑板报表示啊，近期徐熙媛啊，就是那个大 S 啊女士逝世引发广泛关注，广大网友纷纷表达哀思悼念，希望逝者能够安息。但也有部分账号借机炒作，发布谣言，违背公序良俗和道德底线，不尊重逝者家属，也伤害了公众感情。对此行为，我们坚决予以打击，现对相关账号处理如下：我是夏小健账号发布不实信息，误导公众，产生恶劣影响，根据抖音社区自律公约等相关规定，予以无限期封禁。张兰俏生活等账号利用逝者恶意炒作营销，推荐不实视频，以获取商业利益，并屡次发布不实侵权内容，进行违规炒作，处罚后未有改正。说综合研判，根据抖音社区自律公约等相关规定，对张兰俏生活、张兰之什么甄选、王小飞予以无限期封禁啊。这个微博啊也对这个加以处罚，可以说啊大快人心啊。一方面，这平台早就该封禁这样的账号，这一家人呢可以说恶俗到了极点，居然能容忍他搞到现在，给人感觉啊好像是不是平台出手的，更像是某个部门统一行动，有点像，我只是推测。这一家人非常垃圾，我不是说大 S 怎么样，这我对大 S 不了解，搞不清楚，就是这一家人他就是没有底线，秀下限，违背公序良俗。那个我是夏小健这个账号啊，先放谣言，说什么包机啊，这个那个的，反正就造这个小号造谣，然后张兰那个大号转发，没完没了，就这么炒作啊，经常霸占这个热搜的这个热搜啊，对吧？登榜就是为了带货。我认为处罚的轻了，应该不是封他账号，而是要封脸，对吧？就你这个人就不要在这个社交媒体上出现了，不准带货。第二个，我觉得处理的晚了。我评价这个事情不是评价张兰、汪小菲跟大 S 之间的恩怨谁对谁错，这跟我没关系啊，我只是评论这种现象，就是他无休无止的拿这个事情来搞流量，浪费公众资源。你再想一想，这个张兰做的那些事情，自己成为老赖，但是大量的钱搞到家族什么信托，这些都不重要啊，最重要的是这样的人有很多粉丝，这样的人有很多人愿意买他卖的东西，这个就是令人可悲啊，是一种悲哀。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